我问你，咱们空调有异响是哪儿的事儿？首先看咱这个风轮，咱这个风轮里面看里面结有大量灰尘情况下，就是两边风轮灰尘不一样，然后导致了这个空调抖动。这个时候咱们只需要把空调内机清洗干净就可以。对，洗咱们蒸发器，还有洗咱们风轴，是吧？还有一种，如果我们风轴上是不是有配重啊？对。动平衡那个块儿掉了以后，我们发现了以后找到它，按照原位装回去就可以。还有一种声音是哪儿的事儿？就是空调安装的时候，安装工有可能把这个管儿就往下一撇，导致二次节流。这个往下弯是出墙以后，出墙孔是不是往下管就往下走了？那个会造成二次节流，那个容易有滋滋滋滋的声音，老鼠叫的声音。还有一种啊。是我们接口是不是在这儿的？对，内机和这个管拧的时候，有的它把那个管拧成马虎了，拧成马虎以后会有老鼠叫的声音、水流的声音。我修这个也修的很多，客户报的时候，我空调里有老鼠，结果一听呢，就是管二次节流了。那么二次节流以后就会发生水流的声音或者滋滋的声音，对不对？还有一种噪音呢，当我们空调老化以后，那么这端是电机，这端咱们风轴控制的这段是一个皮套，它老化了以后也会有这种是吧？当我们轴承坏了以后，也会发现擦擦擦要磨的声音，对不对？这种情况就换风机了。对，这是咱们内机的。